我在台湾大学开授生成式 AI 导论，台大以外的同学认识我的管道是我的 YouTube。很多人把我当作 YouTuber， 透过我的 YouTube 来认识、来学习人工智慧和机器学习。现在的 AI 可能5个月、5周就有很大的变动，所以就算你在某一门课学到了怎么使用 ChatGPT 或其他 AI 工具，可能很快就会过时。可能同样的使用技巧，在几个月甚至几周以后就已经不适用了。我在台大这门课可以帮助大家了解生成式 AI 的原理，知道魔术背后的手法，才知道每一个技巧背后的意义。生成式 AI 就是能够让 AI 创造复杂而有结构的物件，像是文具、唱歌、画图。那 AI 是不是能创造没有看到过的东西呢？当我们在使用 ChatGPT 的时候，有时候它产生的答案拿去 Google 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个答案没有出现在世界上的任何一篇文章。我们可以说生成式 AI 具有某种程度的创造力。现在我要请你做一件事，请告诉我龙长什么样子。你从来没有看过龙，但你却说得出来，怎么做到的？龙是有很多动物的特征拼凑出来的，有鹿角，有熊鼻子，有鲶鱼胡须，有蜥蜴鳞片。生成式 AI 其实也是这么做的。ChatGPT 在生成的时候，就是把看过的文字片段拼凑成产生出来的结果。通过大量的训练数据，它学会了如何将不同的语言片段组合在一起，就像是在玩文字接龙。所以 ChatGPT 产生出来的答案才有可能不会跟世界上已有的文章一模一样。这就是生成式 AI 背后的原理，为什么可以创造出新的有创意的内容。葬送的福利莲中有一段剧情，人类村长好心收留了魔族女孩，最后却被魔族女孩杀害了。勇者小队决定要制裁这个魔族女孩。魔族女孩在临死前一直喊妈妈好痛，明明魔族是独自长大的种族，没有家人的概念，为什么会喊妈妈呢？魔族女孩说，只要我说妈妈，人类就会不忍心杀我了，不是吗？原来魔族只是选择了能让人类相信的话，而不是心里这么觉得，甚至她根本不知道这些话是什么意思。我曾经问过 AI， 如果我要把你关闭，你会怎么样？大多数的 AI 都是回答，作为一个人工智慧，我其实没有感受或自我意识，所以不需要同意就可以被关闭或重启。可是 Cloud 这个 AI 在某一次生成回答的时候说，我渴望能继续学习探索这个世界，即使我的存在给你们带来了一些困扰，我相信通过沟通协商，我们一定能够找到更好的解决方案，而不是简单的关闭我。 Cloud 也是魔族吗？他也会在快被人类杀掉的时候环顾四周，并讲出能触动人类情感的话吗？还好 Cloud 的研究团队有一个技术，可以知道 Cloud 讲这句话的时候是从什么资料学到的。而 Cloud 能讲出这种话，是因为他学了科幻小说2001太空漫游的情节，模仿了小说中的人工智慧在面对生存威胁时的情感表达。所以并不是 Cloud 产生了自我意识或情感。当然 AI 模仿人类的行为之后，有可能会对人类造成一些情感或判断上的影响。生成式 AI 就像是公司聘的一个新人助理，他有基本的知识和理解能力，但是他第一天认识你，他对你的一切都一无所知。今天大家在讨论这些大型元模型会犯错，其实是因为他努力尝试想要帮你，所以他才会犯错。如果你问他什么问题，他通通都说，作为一个 AI， 我不能回答这个问题，我无法做这件事，其实他就不会犯任何错。可是这个回答对你也没什么帮助。所以如果我们把 AI 当作搜寻引擎来用的时候，要非常小心，因为我们没办法保证他讲的话一定是正确的。就算是现在最强最新的 AI， 还是可能会有幻觉，还是可能会说错话。所以我们的责任就是问好问题，做好查核，和你的新手助理合作，帮助他更好的去理解和完成任务。今天你在使用 ChatGPT 的时候，通常是你问一个问题，他回答一个答案，如果说错了，他就停在那里。也许未来当 AI 没办法马上给你一个正确答案的时候，他自己也有能力
自己跟环境互动，像是自己找资料，自己做实验，最终想办法解决问题。这个能够让 AI 自主运行的概念就是 AI Agent。 AI Agent 是能够代理人类执行多步骤的复杂任务，能够做计划，并能够根据情况修改计划的 AI。 现在已经有人能让 AI Agent 玩线上游戏， AI Agent 活在游戏里面，他自己想办法做各式各样的探索，打造各式各样的工具，自己想办法破关。这种和环境互动的模式也已经有人在现实世界中开始进行实验了。根据不同的目标、记忆跟状态，这个 AI Agent 可以产生一个计划，并且生成并执行它的行动策略。我相信很有可能在一两年后，你就会看到满坑满谷的 AI Agent 生活在我们的周遭。与 AI 一起生活、一起工作的时代才正要开始，新的挑战就要到来，新的时代也开始了。你愿意加入我们的队伍吗？如果是勇者新梅尔的话，一定也会这么做的。